一定。年终奖金吗？没有，因为我们做的都是公益性质，都是花钱的工作。有，今年公司生意非常的好，我们全体员工都有年终奖金，应该会领到很多，而且是越多越好喽。没有啦，我们龙德东的职委是无给职，哪有年终奖金？有啊，我这卖出去就有收到年终奖金了。听说在澎湖白沙乡的赤坎渔村有一种很威的年终，竟然厉害到让我们不畏冬天的东北季风，一定要飞过来一探究竟。澎湖人的年终奖金啊非常厉害，要拿年终奖金之前要准备一些家伙，准备给息。好，大姐，哎，你好。所有的给息都在地板上。哎，对，要赚年终奖金的工具，你们是加工手套哦？这个是手套现在哎大家脑筋比较好一点。是，以前就是这一种，嘿，就是这一种哦，只有这样子而已。这样戴上去，嘿，赚年终奖金嘿。但是这样哦，他一抓了以后，会抓到这个自己的肉会网子，然后再演变就是第一个版本就是这样，比较大一点的。没有手指头分开。哦，原本像小叮当一样，只能这样比较快啊。现在你基本上也在出剪刀啊，对不？对，就是这样。这个大姐很聪明，她要把它演变成这样，你看，直接脑筋多好，你看，直接把这个网子夹在手套外面。对对对，这样要拔得更多，又比较不会坏掉，手又不痛。哎，但是这个要会做，这个其实不容易呢。哎，他是高手，他什么都会。把飞切渔网拿来做成手套，选用孔隙较粗的结网，增加摩擦力，就能够抓到更多的奖金。为了提升效率，精益求精的进化工具，目的就是希望在最短的时间内事半功倍。哎，一个手指已经好了，对不对？我愿意戴戒指。哇，成功了！你看我今年的爱情运是不是变好了呢？在这只有一只手而已哦。对。哦，又要一只手，小拇指，防小人哦，防小人，对不对？哦，啊，你这个大小都有哦。有。大拇指的，哇，哎，哪一指你都知道，哎，好，挤满了。哦。我现在已经有拔年终奖金的手套了。你看这里几个结，你看，哇，哦，哎，很细心呢。啊，有这个手套就可以去拔这个年终奖金。对。好了。还要买票。还要买票，这个就是入场券，我已经有了。把5根指套封在手套上，就算大功告成啦。看似简单的几个步骤，对村民们是否有个丰收年终影响巨大。而且赤坎村现在愿意做的人已经不多了，真的要给他拍拍手。这种年终奖金也叫做黑金，想要胜券在握，还得要去拜访另外一位达人。来捶宋大哥，宋大哥，哟，来，给你打扰一下。哎，啊，这东西要去拔这个黑金的工具的，对吧？啊，你这是啥？你穿的鞋啊？嘿，阮较早是草鞋，即摆买个嘛是用那草鞋，啊，即摆无草啊，怎用这布的啦？你去拔这个黑金吼，拔几年啊？哇，这年底啊咯，差不多10多岁啊，就是帮你拔。哦，安尼差不多65年，吼。你当年拢有去哦？有啊，当年嘛去。他高手呢，我们赤坎的高手。高手了对啊。对啊，啊你穿鞋啊穿好看卖啊咧，看咱自早开始咧穿。当初是安怎用？那16岁到今嘛65年啊。钓鱼也是我们赤坎的达人。身体这么勇健，哎，就用嘞。你看伊这肌肉啊，哦，肌肉是无啦，拢有咧补咯。有咧补，啊，拢安怎补？食鸡精啦，食鸡精哦。有食鸡精？纯的鸡精。顺的哦，家己用的就对了。但是进去看嘛，我正好抓车就钓去菜啊。买啦，开始啦，买啦，好啦，你先教安怎去补着。好啦，你也学习怎么穿看看啦。哦，我就爱穿这起哩哦。对呀，大细卡差遮济，爱甲牛按就对啊。安尼，好，对啊，啊，再甲拔起来，甲搞起来。真用呢。用啊，搁轻松啊，搁轻松吼，啊，搁通风，搁唔惊水，对不？用这口啊咧。安尼哦。对啊。它那个石头不是像这么平嘞，石头是这样那高低不平的，哎，高低吼。我这个放较轻的啊，你唔通甲靠连石头起来。
所以爱轻轻啊烤就对了。嘿啦嘿啦，轻轻啊烤，啊若烤袂起来，若较长的吼用这把，对，较短用这烤。嘿啦对。我了解啊。这个老工具是过去的劳金利器，不过耙子上的铁片会影响生态保育，所以现在规定只能靠双手。80多岁的宋大哥是每年抢奖金的常胜军，体力一点也不输给年轻人。有他指点技巧，菜鸟也能轻轻松松赚奖金。准备好给息，来去采黑金喽！大姐。咱不是要去拔黑金啊？咱来这个所在。没有，因为有没有要拔黑金，一定要经过我们龙德宫的管理委员会宣布说决定天气怎么样才可以，不是说我们要去就去不行。所以就像我说的，可遇不可求啦。然后是这一边决定就对了。对，看气候啊，或者是天气的状况如何。对。那谁要去问一下？我进去问一下哈，等一下你们等一下。好。宋大哥，这边拔这个黑金不是遐简单哦。哇，人多你不是讲咱一个两个呢，几百个、几百个。这侪人要去哦。是啊。嘛是要看日子就对了。不是讲我要去就去哦。有天有风有这无这呢。爱看风大风小啦。各位村民大家好，中正局公布。明仔载若好天，请大家把家己头准备好，谢谢。赤坎村的龙德宫管理委员会最主要是要保障人人领年终的公平权益。过去多达600个人齐心掏金，甚至还能拿到2次的年终，让这项延续超过100年的传统活动采黑金成为村庄里的年度盛事。祈求老天爷保佑明天好天气，让我也能够共襄盛举。不要看我现在这么悠哉，其实我现在是还蛮担心能不能找到澎湖的年终奖金，因为这个气候啊真的是蛮差的。但还好这个地方住起来是蛮舒服的。好啦，等待的同时呢，还是得要填饱肚子，先吃个东西好。请问一下，你们有送餐的服务吗？这间异国风情的主题民宿，从造型外观到里头的摆饰布置，充满了浓浓北非的神秘氛围。会这么原汁原味，其实是因为老板特地飞到摩洛哥，深入了解当地的文化，原封不动把物件搬回来，更掀起了澎湖一股异国民宿的风潮。请进。我的餐来啦。哎呦，老板亲自送上来的意思吗？是啊，这个是我们澎湖的传统美食。哎呦，特色菜。是。来，给我看。哇，一整只哎！虽然一开始很吸引我的是你的龙虾，但为什么是泡面？其实澎湖以前龙虾很多，是，然后在以前的澎湖人是不太吃龙虾的，所以就大家就穷到只剩龙虾加泡面可以吃了。有没有听到？穷到只剩下龙虾可以吃，所以你们以前的泡面就是把龙虾放进去，就肚子饿的时候就从冰箱拿个龙虾出来啊，然后就泡个面然后龙虾汤给它就放进去。那我可以来澎湖一起贫穷吗？可以。真的假的？你们以前都这样吃啊？太棒了！这几边乱酱。直接手剥一剥就很好吃啦，真的对，而且那个泡面里面还有一些淡淡的虾味这样子。那请问一下，这个一个泡面里面有龙虾，谁会在乎泡面？这不是只有我有哦，是你来这里点都有的哦。那我就不客气，我先吃龙虾。它快出现了！哦，玩泡面居然有一整只有龙虾。好了，然后不客气了。太过瘾了啦 ！Sorry 啦，这个时间逼大家看我吃美食，我嘛是就拍摄。但这么狂的平民泡面，不分享说不过去。五张庙祭完之后，来去睡觉喽，明早还要出任务呢。为什么取消？主委说他们今天有事，改明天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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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主委说他们今天有事，改
我们昨天才讲说今天要出发嘛。对，刚刚已经才休息。我们还已经开了一个会议才过来叫你，对你很好。但我其实不瞒你们说，我大概5点就起床，所以现在不能去了。而且你知道现在不幸的是，明天可能会有同样的状况。所以我们连续4天都要5点起床，然后告诉我们可能天气好的时候还不能上岛，对不对？这个活动已经30-40年了，为什么到现在还没有人拍过？我想也是这个原因吧。每一年我们都要抱着希望。年终奖金不是那么好赚。这个好吧，我们想办法。那就如果有机会拍到的话，我相信这是非常难能可贵的。虽然拍摄外景临时更动行程是常有的事，但对于听天由命的采黑金任务能否成行，也都是未知数。第一等团队只好临时加开会议讨论备案。还好，老板威尔提供了一个很好的地方，听说也能赚到年终。走，我们往市区出发。我刘次网，我要把鱼抓光。我是海巡，我要抓刘次网，我是正义使者。我的船最多，我可以捕最多的鱼。你们自己玩啊，我自己从大海自己拉，我有雷达，我比较厉害。有没有海巡啊？我把绿须龟带回家哦。这个游戏真的非常好玩，不是过年剧赌哦，这个是所有全澎湖的小朋友都会玩的一个游戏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这是澎湖自己首发的游戏，叫做渔场争锋。桌游店所在的马公商圈是全澎湖最热闹的地区，来到这别错过全台第1老街中央古街。品尝用10全大补汤熬煮的茶叶蛋，欣赏历史悠久的4眼井，或者是逛逛用浮球来画猫的艺品店，新旧元素一应俱全，游客来到这边一次满足。这个游戏其实不是只有好玩而已，其实可以借由游戏来认识这一个环境。对，认识。这是你们最主要的目的吧？对，就是认识澎湖的常见鱼种，然后让小朋友可以从卡牌上面的鱼，然后去认识澎湖的鱼类的这个部分。好，开深色牌雷达。这个绿蜥龟，这时候保育了。万一有人有海巡啊，4艘哈，小娜。哦，有怪球员啊，抓了！不是只有你有而已啊，我也有。对不起啊，我还伤啊。桌游卡牌分别为功能卡与鱼卡，玩家使用雷达或捕获卡，能在渔场中抢夺渔获。而有海巡牌的玩家，则可以阻止对方使用流刺网或禁捕保育鱼种，透过捕鱼游戏与渔权概念来宣导海洋的保育。所以我这次捕获到生蚝、绿蜥龟、小管，澎湖小管很有名，你有没有吃过？有，小管很厉害，而且我上一次去浮潜的时候，它就是这样飘在海里面这样子，而且我吃到的是穿烫的，很厉害。你知道我们桌游店有自己推出一个小管的吃法吗？很不一样。除了穿烫以外，还有别的？对，还有别的吃法。是什么吃法？等一下就知道了。不是穿烫的。不是。你们有吃过吗？你有？我有，好吃哦。厉害啊！这个玩桌游啊，真的很厉害。除了可以认识海洋之外，居然还可以勾出阿嬷的小管。到底阿嬷的小管是什么？一下就知道。来。太厉害了！我跟你讲，要吃阿嬷的小管，必须先要认识阿嬷的藏宝库。哇，澎湖地方阿嬷的宝库。对，就是澎湖人家中必备的家电。这个不是特殊的，其实对你们澎湖人来讲，这是你们每一个家户户都有一样这个冰箱。对，必备的冷冻柜。这个其实在外面是算工业用的呢。哦，是。那每一家都有一个这个冷冻柜。对。各位要打开给大家看，到底这个冷冻柜里面藏的是什么宝？1、2、
3，开箱！绝对琳琅满目，目不暇接。哎，这东西也太多了吧？你家是有多少人呢？我们家只有4个，就是5代都住在这。5代都是4个吃这个吃4个可以吃4年吧？哎，这个大家看的只是这表面哦，这个很深呢。哦，这底下都是哦。我来挖看看。太夸张了！因为澎湖人啊，在这个季节，还有就这些鱼类就盛产的时候，就会都把它收进来，然后也会在它价格比较低的时候，我懂啦，对啊，当季渔获，没错，那个叫做逢低买进，逢低买进，对。所以这是一个做期货跟股票的概念，就是因为逢年过节都会寄给台湾的亲友，因为澎湖的很多都在外地的子弟，啊，就是寄给他们，告诉他说阿妈在想你，要记得回来。哎呦，还有这一层意义，你是认真的哦？认真的。所以你以前在外地常常收到渔获哈？对，我爸都会寄这些东西给我。哎，小馆又来了，是不是应该回来看一下我们了？哎，其实真的有这样子的一个另外一个意义在。我真的是大开眼界了。澎湖人的冷冻库就像是个宝库，什么海鲜都有，什么都不稀奇。要说家家户户都是小型渔港，绝对不夸张。在我们心中都有一碗阿嬷的控肉饭。是在澎湖人的心中有阿嬷的小馆，对不对？而且真的很厉害哎，这小馆真的是运用在你们的日常里面。那像我现在眼前看到这一个是阿嬷的海鲜酱拌面，其实我们是用很多种的鱼肉把它组合而成的海鲜酱。那你只要把这个面线煮好，你如果有做好那个罐头，这样倒进去哦，那个整个香气跟特色就出来。我先好好来品尝一下。第一口我就觉得就是阿嬷真的是哦。很多时候就阿嬷就随便这样弄一弄，你就觉得很可口，很吸引人。因为其实我本身不太敢吃鱼肉，可是我刚刚说海鲜酱是用鱼肉做成，我反而是因为这样子就用一些辛香料，然后把那个我害怕的那个鱼的味道压过去之后，我就敢吃这个东西。接下来厉害了，阿嬷的小馆控肉饭。没错，其实你也知道澎湖很穷啊，所以我们澎湖的卤肉饭是放小馆下去卤的。我好喜欢这种穷哦。那整个海鲜就会吸引到你，就觉得好像控肉它不是主角，不是，对，就是小馆才是主角，对不对？没错。尤其你那个加上一些鱼酥啊，然后又有点小黄瓜，整个做搭配哦，那个吃起来我觉得很丰富啊。菜单上的餐点会依照当季渔获状况来变换新菜色，让顾客每次来都能有不同的味觉经验。而这里的下午茶也是澎湃到不行，食材的选择也非常有澎湖味。边玩桌游边吃点心，边听薛大哥说在地的故事，这样悠闲的时光实在很舍不得离开。不过在聊天的过程当中，被我挖到了年终奖金的新线索，事不宜迟，出发吧！哎，就是这个地方啊，就是他们澎湖人制造他们年终奖金的地方。难道是？哎呦，你会听到声音，这是一定超级的声音！打不开，打不开。这是那个周星驰电影的。哎，大哥，可以打扰你们一下吗？你们现在这个是在切什么？紫菜。切紫菜？对。啊，为什么要把它切成碎片这样子啊？因为我们要做它的种苗。这个是种苗？对。种苗不是像种子这样子哦？对，它的种子其实就在紫菜里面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切碎它，帮助它的种子释放出来，这样子。就是要让它有果孢子，肉眼是看不到的，肉眼看不到，都要靠刀工。那有这种子要做什么？之后做紫菜的养殖。这个紫菜就是一般澎湖来讲的黑金啦，因为它颜色比较深这样子。那澎湖的冬季就是紫菜生长的季节。那紫菜它有分野生的跟养殖的。那野生的一般就是像我们在姑婆里那边，每年冬季的时候就会长出野生的紫菜。我懂了，所以上不去的人只好自己养，是这个意思？也不是啊，因为野生的紫菜产量比较少。以紫菜养殖起家的澎湖县水产种苗繁殖场，是目前台湾唯一培育黑金种苗的基地。每年12月是紫菜盛产的季节，也是最热闹的时候，会找当地最强的掌舵手来操刀。4天内的密集作业，抢时间养出头好壮壮的包子军团。
来，我们来看一下每个人现在切的状态。哎呦，我比较硬。奶奶的，你的看起来已经像泥了呢，哈。对啊。所以我们要切到像奶奶这样才算是达到要求吗？还要再切吗？还要等一下，再一下子就可以了。你那个还没有，我这个还差很多。差很多。啊，他也差很多啊。对。他一定孙啊哦。啊，你用2米6的2moi。你说他差很多。快帅呀！可以，好，开始。这想要拿到澎湖人的年终奖金还真不简单，处理起来超费工的。首先要把万刀剁碎的紫菜泡在海水里，双手反复的揉压，再用脱水机滤掉紫菜渣，保留紫菜果孢子液，最后浇入铺好牡蛎壳的培育箱，静待9到10个月的种苗发育。这些都已经是上色的。对，这个就是刚刚你操作完之后，过了1个月后，哇，颜色就好像都上去了哈。哎，像这个搓得掉吗？你可以试看看，看能不能把这个红色的搓掉，用力没关系。但是好像搓不太掉呢。搓不太掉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啊？因为它的那个果孢子已经变成丝状体，然后是长进这个牡蛎壳珍珠层里面，长在里面了，长进去了。所以我其实摸不到它的那种颗粒耶。啊，所以这样就是算有成功了。这样算成功了。这样算成功了。在这个地方培养1年过后，再拿去大海。对，就渔民就会来跟我们拿去种在海里面，他们的竹筏里面会有壳孢子，那壳孢子会散发出来，然后附着在网子上面，然后网子再长出紫菜。哦，它是这样子哦。对。哦，好神奇哦。我们卖给渔民这个一个是卖1.5块钱。哎呦，那听起来不会很贵呢。其实是赔本价但是因为我们县政府是站在照顾渔民的角度，以蒋美的紫菜生产区来讲，他们1年大概可以长出4、5到5万斤啦，就是当然还要视天候情况，不一定这样子。那1斤他们平均大概可以卖200块钱，野生的是更贵，野生的1斤可以800到5万乘以200块，800万1000万。对。难怪是他们的年终奖金。对，就是那也太大笔了吧！让渔民可以过个好。虾米，1年才1收的紫菜也能种出1000万年终，我没听错吧？直接杀去最大的养殖基地蒋美村是如何种出黑金的？不过才踏到这块宝地，就感受到这里的风不是普通的狂野，大到连人都站不住了。这怎么抢年终奖金啊？救命哦！就是冬天的澎湖，风已经大到我们讲话都听不太到了。但是他们现在正在这里作业，我们赶紧去找他们。大哥，这风也太大了吧？不会，刚刚走。啊？不会啦，刚刚好而已。刚刚好。还有上次比这个还大的。这个都是你们作业的时间哦。对啊。就在这种季节哦。对啊。来。从这里进去哦，这个就是他们的年终奖金啊。只是这个跟那个麦苗感觉很像啊，就是说你要越丰收你的环境就越差。大哥，我们现在就要把它立起来哦。对。为什么要把它立起来？立起来比较好采收啊。立起来比较好采收哦。我以为这是被吹倒了，现在才把它立起来。在这种环境工作真的非常不容易啊。你除了要克服强风之外你甚至有时候连讲话都不容易，怎么工作哈？这个是养殖的，是野放，不是这样养殖，是野放。野放还是要靠野外的环境来靠野外的环境生长啊，因为我们都没有施肥什么的。对，这是让靠天然的天气成长。下雨你们也收？下雨也收。什么时候不用收？收到收完为止啊。所以不管气候的，不管气候，该要收就是不管风吹雨淋，除了潮汐没办法下来而已。那我可以看一下吗？可以来。这个就是台东的黑金，我们吃很容易结果要取得它这么困难哦。最困难啊！这是水果啦这是贝呢，这算没败啊。幸好有这波冷气等空气下来，我的颜色会比较不好。真的。所以它越冷长越好。对，阴天越好。来，到采收了，谢谢啦。澎湖的黑金，年终奖金。不
不得不佩服这群人在逆风中还是搏命抢收。过去几乎全村总动员，而现在只剩下10户人家在做。放眼望去，12公顷的放养区，载浮载沉的棚架，像是一幅海上奇景。紫菜生长全仰赖天气，灾害影响则要看运气。有20多年经验的杨大哥，在外围设置渔网，防范臭肚鱼来啃食，让紫菜的品质和产量更加的稳定。而捕到的鱼还能煮来吃，真的是一举数得。会不会辛苦？还好，习惯这样的气候都可以习惯。对，然后要做到几点？涨潮就回去了。涨潮就回去，哇，这个跟潮汐要跟浪搏斗啦。加菜就是这样啊。哦。冬天每个人种个1-20台，是赚个几万块钱当年终奖金啊。哦。他打工自己有本身的事业在做。他们打工这样可以赚多少钱？他们都有股份的，你说自己养几台？他们是股东。那个表爷的老爷。哦，这风很强，所以他们脚都要勾着了，来，卡勾着啦。哦，这样扭一扭，它就这样流出去了，就飘走了。然后就看到一个人在那追，掏手刀在追筒子，不容易啦，各位。这跟我们当初去访问那个麦苗工作是一模一样，他们也是要跟浪的搏斗啊。其实真的靠海吃海啊，但是真的很不容易啊！你要非常熟悉这样的一个环境，然后你也要在这样的环境里面，你就是找到生存的方式。采收回来的紫菜，下一步要丢进机器快速脱水，然后人力去除杂质，风干静置后就可以送进冷冻库保存。干燥的紫菜1台斤卖250元，黑金的价值果然名不虚传。帮了那么多苦力活，大姐说要犒赏我，澎湖才吃得到的好料。感动呢！哇，这个大姐啊，看我们今天真的是很辛苦，特地为我们结合了新鲜的紫菜，要做一个他们常常私底下在品尝的一个饼，叫做紫菜饼。啊，这个都是用新鲜的紫菜下去弄的哦。对对。哇，我第一次吃到紫菜饼，很牢啊！啊，这个可以吃吗？可以，可是有点咸，吃看看，有脆脆的。这样会不会太多？可以，试看。我史上无敌脆的紫菜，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脆的紫菜。原来紫菜原本的口感是这样哦。对，很脆。那很咸还不是只有一点点咸哦。对，这是海水啊，如果你洗过淡水就不会咸。它那个除了脆，我觉得还一点点有弹性哦，新鲜的口感就是这样子。这个饼会不会吃到这样的脆的这个口感？有，也是有。对，因为紫菜很脆的，我们用紫菜比较多。有一点像是葱油饼。对，一样。但是里面是紫菜。是紫菜，这样很简单，你就不用退冰，直接放锅子煎就可以了。哎呦，紫菜大家都吃过，但这种爽脆的口感我还真的是头一次尝到，忍不住一口接一口。而且听说味道并不输野生的哦。填饱肚子之后，赶紧再去找杨大姐询问野生紫菜的最新消息。我们准备4天的时间来澎湖，想要去拍这个题材，想要上那个姑婆屿，可是这4天还不见得能够上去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这个机会很少之又少，要你很 lucky 才可以，真的是不容易啊。但是还好，也因为来到澎湖我才有幸可以吃到紫菜汤以外的料理啦。对，不然我们在台湾大部分都吃到紫菜都是紫菜汤而已啊。紫菜汤，但是你们都是种的、野生的，少之又少，根本不可能。我们都已经吃不到紫菜汤以外的料理，还要分它野生还种的。我这边的都是野生的，对不对？吃看看，厉害。个人口味不一样，你先吃那个冬粉。冬粉对。从来没有吃过。我们那个紫菜是脆的哦，是脆的哦，真的好吃。从来没有看过紫菜多过于冬粉。我们量多啊。当然啦，多羡慕啊！我们在台湾哪有吃到这么多好吃的这个紫菜？对呀。这种野生的。今天就是无讲啊。因为你们那个紫菜有一个那个海的这种菜味，对，然后再来就是它的嚼劲和它的口感，这辈子我从来没有吃过。
OK， 整团的啦，整团的。真多的。你无遗憾哦？没有，我们吃习惯了，觉得好像平常，这等于是家常菜啊那样。哦，你听到声音？对。就是这样，真的。就那种感觉很好。吃的上新鲜的就是这种口感。那这个是丸子。那个是紫菜，然后用一点肉丝，一点葱段，这样下去炸的。紫菜多到可以做丸子呢，对不对？这真的台湾我们要加给啊。对，你可以吃看看啊。加给。哦，很脆哈，你吃了还想再吃。哎，真的。又不会油腻，好好吃哦。从来没有吃过一个紫菜占8成的丸子哦。然后你用那个肉啊，咸咸啊吼，去混搭，哇，整个丸子的那个口感跟层次就不太一样了哈。一般炸的东西它会油含量很高，但是我们这个因为紫菜不会。通常我们要炸的时候都要外面要裹粉啊，你这样面呢？有一点点的那个面粉而已。我知道，但是你看你整个外面看起来全部还是紫菜啊。我们紫菜也比较多啊。我知啦，功夫也盖啊。哎，真的太满足了啦！整个都是新鲜的紫菜来做的料理，所以基本上澎湖人哦很有运气啦哈，幸运可以吃到这一些很多很新鲜的这一些紫菜的料理，对不对？这对你们来讲都是家常菜的嘛。对，家常菜。野生紫菜的滋味果然名不虚传，加上杨大姐扎实的料理功夫，更是把它的美味发挥得淋漓尽致。紫菜含有丰富的维生素和矿物质，在众多蔬果当中营养含量最多，能延缓衰老，所以又被称为是神仙菜。第3天凌晨，同样的时间，我们又接到龙德宫主委的来电告知，通知我们有机会能前往姑婆屿。第1等团队赶紧准备好器材和工具，准备出发。这5点钟，各位，继昨天呢扑空之后，今天让我们重新燃起了希望。希望今天呢，真的能够顺利的踏上姑婆屿，让我们成为全台湾这几10年来第1组上姑婆屿拍摄野生紫菜的外景团队。台湾第1等哦，今天能不能写下一个很重要的一页，就看今天了。希望不要再扑空了。驱车前往赤坎码头，沿途大伙没有过多的交谈。面对观众朋友的期待，肩负着台湾第1等的使命，我是既兴奋又忐忑。前进姑婆屿淘金能够成真吗？又或是一场梦呢？凌晨6点钟，各位开始越来越多人聚集了，而且来自4面8方的澎湖朋友们。我觉得今天哦是势在必行。早啊早啊，天还没有亮呢，天还没有亮你就来了，看似今天会成功了哈，要成功登岛了。对，今天机会难得，你们真的是好幸运，好幸运。第一批。今天的天气是不是也算不错？比昨天还好。比昨天还好。对，比昨天还好。所以来得好不如来得巧。对，你们是你们 lucky。好对，好幸运。为了这场盛事，台湾第1等追了5年，终于让我们等到了，甚至还是第1组外景节目如愿公岛。只能说我们真的太 lucky 了，多亏有各路好手的帮忙与指点，我们才能如虎添翼，激起团队士气。相信这趟淘金之旅能够满载而归。赤坎算回一半，南面跟北面。今年你有拿，南面有拿，北面就不能拿。啊，还要这样分哦？北面就2年才1次。对。哎呦。就是这样轮流的。现在人比较少了哈，就是量紫菜的量也比较少，所以现在那个有兴趣要买的，你只要有这个新章就可以上去。这个新章有填到单子的就可以上去。对。但是还是你要等候通知，对不对？过去是以赤坎人家户丁口树为主，近几年则改以贩售采集证的方式，让民众登岛。随着快艇越开越近，我的心情也越来越兴奋。
来了。姑婆鱼，紫菜很特别，它是生长在面峰的那一面，是不是？对，南面都没有。南面都没有。对。所以现在大家就要往那个另外那一个北面去，对。啊，他现在在这边在等，他们在这边等，等到前路都到齐了，大家再一起走上去。OK。哦，这样才公平。对啊。所以到时候先来的先尝。200多位民众浩浩荡荡朝着北山前进，每个人全副武装，带着自己的淘金利器，准备大显身手。而眼尖的我发现不远处有一栋海边小屋，大姐说里面住着紫菜的守护者。趁着这个大家还没到齐之前，我们来访问这个岛上的大哥，很厉害。你大哥，你在那家住偌久啊？住10天。10天？10日，啊，你拢食啥？啊，阮米粮拢款有济，较起来，有够粮时常好食。啊，敢有够食？有啊。啊，因敢袂，你若想要食一个烧的，要安怎处理？食烧的，阮就有假树，甲鼎，有诶无诶。哦，这是大的所在哦。啊，拢爱顾这个岛了对吧？对，阮预防讲吼，这厝啊后北边吼，袂使去用搭高边炒大，炒大唔好啦，变成这个时阵，一个爱罚3万。3万哦？若无开放袂使起来。对，所以讲大一班了后，吼算作讲结束吼。好让庙会稳准，好较会使去。各位，我们真的要上来这个岛哦，要采紫菜，真的不是这么容易啊，可遇不可求。哎，宫的那个庙的允许，我们才可以上。对。赤坎龙德宫每年10月开始就会请人到姑婆屿上留守，而年年都有丰厚的年终奖金。除了地形和天气的因素之外，这些守护紫菜的人也是幕后大功臣。他们必须忍受在无人岛上过生活，还要顶着寒冬风吹，巡视及回报紫菜生长情况给庙方。大哥说着岛主的日常，我听的是如痴如醉。但是还有正经事要办，赶紧卡位赚奖金去喽！所有人都要等这个鞭炮声哦。对，一定要等鞭炮声才可以拔紫菜。我们去看一下，看一下。哇，真的听到鞭炮声，大家就埋头苦干在拔紫菜呢。真的好卖力哦。照那个钟大哥，你看，钟大哥已经开始拔了。那边你看，钟大哥。有，你那帮人倒3缸无？唔免啊，唔免，我卡手就溜厉害呢。还好有这个手套拔吼，真的方便很多呢。你大家都有手套哦？啊，这哪手套怎么样？啊，若无用手套，敢有法度拔？会啦，嘛是会使哦。较袂起来啦，会粗啦。哦，真的，它就少了一个这个类似像抓力这样子，但是还是可以的。他们都顾着拔，没有人理会我。啊，这会使拔到几点？会使拔到几点？拔到无就对啦。拔到无哦。哇，这个真的好壮观了，我一定要拍。眼前的景象真的是太壮观了。我就像韦姥姥逛大观园，什么都好奇，什么都新鲜。不过你们可别小看这群60、70岁的大哥大姐们，他们可是都有练过的，动作熟练，身手利落的搬机材，3、2下就把篮子给装满了。年轻人根本是抢不赢他们，尤其是我身边的宋大哥，总算亲眼见识到他的实力。在做刮我，你看他的鞋子跟人家不一样，有没有？草鞋，草鞋才是最适合来这边的哈。这个也要用，哪边更稳粗，更稳棍，这个可以的。这个才是老祖宗的智慧哦。你上悬的记录是1年，你安尼一届办会使办偌济？加2办3办都早。我讲你上济办过偌济？你办80斤，啊今年你有？好啊啦，这摆无迄物件啦。啊，大哥，你讲这海菜，你捌看过上长偌长？这么长哦。海菜呢，还要无几用8是用8，安尼。安尼来，
鸡才安尼生能练哦，再踹起来，再踹起来，踹起来，动。所以它就跟我们想象中的那些草是一样的概念啦。哎，你看，我有抓到一个长的。哎，我跟你讲，为什么这个值钱？这个真的很像橡皮筋。你看哦，我把它放掉，有没有？这个弹性超好的，而且它的韧性也很强。你看，有没有？像橡皮筋的咚呦呦呦。姑婆屿是澎湖最大的无人岛，也是全台唯一的天然紫菜保护区。野生紫菜能够长得这么好，主要是地形有利于紫菜孢子附着，冬天气候湿冷低温，以及东北季风的强劲，口感才会如此特别。难怪在地人只想留着过年围炉一起吃，也舍不得卖给别人。你怎么也有这个手套？每个人都有。是国中的校长。哦，你是国中校长。对。国中校长。你是第一次来哦？因为我去年8月1号才来澎湖，来白沙国中。哦。要来体验一下我们当地的特色。哎，这个很有名哎。对。这个是他们已经好几十年的这个文化的传承了。对。你也是第一次上这个岛。第一次来。你觉得采完的感觉如何？因为我紫菜有采过好几次，这边特别长，野生的，但是他还说今年已经算短了呢。对我们来讲已经算长了。对。你也是第一次来，也是不放过他们呢。一包那么大把。这一天，我在澎湖赤坎，幸运地参与到当地的年度盛事，体会到传统行业背后的艰辛与文化意涵，也了解庙方为民的用心与重视，更看见了澎湖人乐天知命的豁达。我才发现，老天爷是听公狼的，因为有这一群人一直默默努力守护着，才能每年都拿到丰厚的海上黑金。